大家好，我是东南青。本期视频我们来看一下四强的对阵情况。关于版本大环境的分析的话，可以看一下上期视频。本期视频只讲一下八强阶段出现的变化。那么本次世界赛到了八强阶段，跟之前一样，队伍之间的理解也是出现了很大的分歧。在上半区的话，李宁跟韩华是延续了之前那套打人数差的打法。这套打法具体的情况可以看一下我上期视频的版本环境分析。微博跟 BLG 都是选用的主打团战的阵容，那么整个上半区就成为了人数差打法跟比较朴素的团战打法的一次碰撞。那么结果就是李宁跟韩华双双爆冷出局。李宁的话，我个人认为是输得比较憋屈的，抛开心态跟 BP 已经爆炸了最后一把。他们输掉的前两局都是选到了以梦魇狐狸搭配下路镜和卡莎这种 ADC 的主打人数差的阵容。这种阵容的优势以及为什么适合当前版本，我们在之前已经讲过了。而事实上，这套阵容也确实在两局都分别打出了效果，都帮助李宁一度建立了经济优势。但是面对场面上的劣势，微博这两局都选择了同样一个做法，那就是去主动开大龙逼你过来接团。微博的团战阵容在抱团的情况下肯定是要比李宁的阵容更加厉害的。李宁在对面逼大龙的情况下是没法通过阵容的灵活性去拉扯人数差的。这两把都是，第一把微博开大龙前落后3000加的经济，但是一波团就打回来了。第二把开大龙前两边有着4000加的经济差，但是一波大龙逼团团战0-5就直接结束了比赛。这两把的逼大龙决策都如出一辙，显然不是临时决定的。所以我个人认为这种逼远古资源的做法就是微博对于人数差打法的破解办法。第二把韩华跟 BLG 的比赛也差不多。这场 BO5 的第一局其实韩华是展现了一场教科书级的人数差打法的。每波团战都能利用好牛头大招的少打多能力跟波比大招创造多打少的能力去拉扯 BLG。BLG 则没有接过一次五五开的团战。而第二把开始 BLG 也是意识到了这一点，区别于微博利用后期资源逼团的做法， BLG 则是纯粹的战斗爽，从对线操作到团战，上路多兰是直接对线就被操作爆了，到了团战更是该 TP 就 TP， 该开就开，根本不管这波团该不该接，而是只要是个团战我就要来抓住机会来接，不跟你拉扯的机会，因为我就是觉得只要打团我就能操作你。这场 BO5 的话， BLG 也是贡献了大量团战的名场面，可以说是直接把韩华拖进了自己的节奏，然后乱拳打死了。那么其实上半区的比赛看完，我们是需要质疑一下所谓人数差打法的。这种打法在这两个 BO5 当中看起来容错显得有些低。如果你一直找不到机会，那么真到了团战硬碰硬的时候，这种阵容的强度其实是不如对面那种纯粹的团战阵容的。本来我们的结论是这样的，但是到了下半区 T1 这支战队给出了一个全新的答案，我们可以称之为人数差打法 2.0 版本。首先 T1 在瑞士轮打的就完全不是人数差打法，而是纯粹的团战阵容。他们当时选的都是威、任敏这种非常传统的打团英雄，但是在对阵滔博的 BL5 当中，他们的版本理解来了个180度大转弯，完全倒向了人数差打法，并且给出了更进一步的答案，那就是 Carrier 的游走型辅助。第一把 Faker 的一血是靠着 Carrier 的巴德率先游走在中路打出人数差拿下的，第二把爆发一血的潮虫团也是 Carrier 的弱先动的，第三把甚至连派克都选出来了，这场的一血也是 Carrier 的派克配合 Faker 的加里奥在中路拿下的。纵观全局， Carrier 就像个苍蝇一样无孔不入，哪哪都有他，画面非常多。而小吕布的英雄选择也从之前偏向功能性的镜这种换成了起码需要两件套才能够成型的女警侠这种暴击大鹅，这其实是非常合理的，因为世界赛使用的版本无尽时还没有被削弱的3400块的，而 ADC 的一件套却是普遍被削弱过的。世界赛前的话，破败被削了，电刀被削了，海妖被削了，就连多兰剑都被削了，这又导致 ADC 现在一件套的战斗力很差，并且破败、电刀、海妖这些装备都没有暴击，这又导致如果你要强行去撑起一件套的战斗力的话，那么你两件套的战斗力就会不如纯粹的两件套暴击装，你需要到三件套才能够暴击成型。所以说与其强迫 AD 去选镜、寒冰这种功能性较强的 AD 来弥补他们前期作战能力弱的问题的话，不如直接放养 AD， 让他们专心浓到没有削弱过的无尽两件套。并且正是因为这个版本 ADC 孱弱的前期伤害，使得单靠下路两个人是不可能把 T1 这里单挂的小吕布给越掉的，更别说他后两局还是侠这种英雄，你最起码要叫上打野一起来才有可能越他。但是这种事情在职业比赛是不可能发生的，你这个半区打野露头，那么你另一个半区就是2打4，另一个半区马上就可以镜像越你。而正如之前说的，这个版本前期养 AD 没有用，我越你上半区的收益一定大于你越我下半区，这就是为什么滔博到死都没有选择去针对小吕布，这样的选择肯定是没有问题的。但是这样一来就只剩下了一个选择，那就是两边 AD 都单挂，然后滔博的辅助选手 Mako 跟着 Carrier 去游走。那么问题又来了，你这样一个笨重的女坦怎么可能游得过技能组是专门针对游走特化的巴德跟派克呢？更别说 T1 另一半区还有着加里奥、波比这种同样可以利用大招创造多打少的英雄，这就导致局面直接变成死局。上半区 T1 只跟你打人数差，人数不领先或者不能先手抓死一个就不跟你打，你拖下去的话，女警和侠两件套、三件套一定比你厉害。比如第一局 T1 明明前期手握优势，
但是当小奶油有装备优势的时候 T1 就是不跟你打，龙该放就放，这个版本除了六重和大后期资源就没有不能放的资源，他们是一直拖到了女警装备成型才去接团的。那么这个时候可能就有人要问了，面对 T1 这种人数差打法，我能否复刻微博打李宁时那种强行逼大龙打团的操作呢？其实滔博也是这么想的，在 BO5 第一局当滔博意识到出问题的时候，他们的选择很正确，那又是强行拍大龙，那个时候小奶油的小炮装备已经成型，小炮艾文拔草种起来的话，阵地战理应是无敌的。但是他们忘记了 Carrier 是个巴德，两波都是巴德的大招，轻而易举的阻止了滔博 rush 大龙的想法。其实后两把的话 T1 的阵容也是保有破除抱团 rush 大龙的英雄的，比如第二把的兰博跟第三把的波比，只不过后两把前期就已经把滔博打爆，所以没有用上。同时不同于韩华跟李宁那种凭借梦魇大招来创造人数差的打法，游走星辅助更加的灵活，并且前期就能够做事，同时解放打野位，让 owner 可以去选波比赵信这种对抗性更强的英雄，使得前期的超中团可以轻松的控下来。总而言之，目前看起来 T1 的这套打法迎合了世界赛版本所有的特点，在我看来是目前最契合版本的打法。世界赛版本有哪些特点呢？无外乎死亡时间被延长，一套战斗力普遍偏弱，尤其是 ADC 鞋子跟移速类装备削弱，导致英雄的跑线能力普遍很弱，并且吸取生命力跟迅捷步伐遭到削弱，导致英雄的耐线能力变弱。同时资源里面只有前期的超虫跟后期的大龙龙魂是比较重要的，中期的先锋小龙全都没有必须要真的说法。对照这些特点，你就会发现 T1 这套打法就是完全针对这些特点设计的。那么说完了 T1， 我们再来看看这次他们在八强阶段要面对的宿敌三星。我认为三星在这场 BO5 表现出来的东西跟其他三场 BO5 打出来的东西是格格不入的，他并不是拿出了新东西，而是当你以为他决胜局要掏出底牌的时候，他掏出的是上个版本的小火龙。三星这五把游戏表现出来的就跟去年一样，提前晋级很久，但是什么都没有研究。这次他们遇上的是 Fly 很强，但是强得有限，像是去年遇到 BLG 就直接被送走了。他们这五把拿出来的唯一一个新东西就一个卡萨丁，卡萨丁明显是准备用来 counter 之前表现非常出众的塞拉斯的。那把虽然没有塞拉斯，但是对面中野也是双 AP， 所以最后也选了。但是他们练这个卡萨丁的目的应该是非常浅显的，除此之外连他们之前赖以晋级的梦魇体系都直接放弃了，到了生死局又是双射手又是小火龙。反观他们的对手 Fly 这个 BO5 之所以表现出来的主动性要比三星更强，就是因为他们也在向着打人数差的思路上靠拢。第一把的话，他们上路是拥有半途大招的加里奥，同时中下选出了别出心裁的寒冰加萨勒芬尼的双 C， 两个人都有着超远距离的大招控制，可以看到他们整局游戏频繁地利用这套控制链去远距离开团，去抓三星的人试图打出人数差。第二局打野位上则更是选出了雪人这样一个跑图能力非常强的打野。然后到第三局的话，虽然看起来他们在开倒车玩双射手，但是他们的双射手跟三星在第四局玩的双射手有着本质上的区别，泽利跟卡莎都有着超远距离位移，这种强机动性可以让他们做到一起快速调整位置，灵活的选择共同激活的目标，再搭配上同样可以从墙里钻出来的蝎子以及可以飞人的洛，他们这套本该笨重的双射手阵容反而要比对面还要灵活。到了最后一把，他们更是祭出了稻草人这样一个抓人非常厉害的非常规打野，想要配合友恩打一套控制链去抓边，但是无奈还是输在了个人实力上。反观 Genji 这边，一旦陷入劣势就开始相信自己，就开始回到自己之前的舒适圈，来开始通过选手的个人实力突破。那么在面对 T1 的这套全新理解的时候，他们在上半区就要面临四个人的压力，康永就很难再掏两把豹女出来， Trophy 也很难再玩卡萨丁小伙的这种前期没有任何对抗性的中单。总而言之，下半区的这场 BO5 就是两种打法的碰撞， T1 针对版本和自身英雄池设计的人数差打法 2.0 版本对阵 Genji 之前对 T1 十连胜的乌龟阵打法，这种体系的碰撞一定是有一个高下的，并且很容易打出一边倒的局势。那么我更加倾向于 T1 的理解更加契合版本，所以我认为本场比赛将会以 T1 3-0 或者3-1战胜 Genji 的比分结束。如果说下半区是两个完全不同的风格之间的碰撞的话，那么上半区的 BLG 打微博则是两支打法都是偏向于团战队伍之间的对决。在之前的分析当中我们都已经讲过了，这两支队伍都是靠着团战取胜的，微博相对而言更加有章法一点，会去找理由跟你打， BLG 相对的话就更加激进一点，没有理由我也可以直接绕后 TP 跟你打。像是打韩华的第三第四局，多兰跟小花生就一度被打到脱节，完全跟不上剩下八个人打团的节奏，这种顶尖的个人操作实力我认为微博很难顶得住，微博要找头绪就只能从 BB 上面着手。微博的红色方双开永恩奥罗拉的确是非常有效的一招，但是用了这么多次，我不认为比尔基的教练组到这种程度都不知道应对一下，而且真要应对的话最后一手摁一个奥罗拉就可以了。 Knight 跟冰的个人实力使得比尔基没有那么大的必要在班位里面给他们进行投资，给 Knight 奥罗拉肯定不如给他塞拉斯或者狐狸的操作空间来的大，提前摁掉两边都别玩就行，这样的话我实在想不到 BB 上面丹尼还有什么可以发挥的空间了。
比尔基赢的三把欧恩玩的都是洛，可能有人会觉得洛是改变欧恩的英雄，洛这个英雄的机动性让欧恩这个瑞士轮死神在八强大放异彩，但是问题是刘青松也是瑞士轮死神，他八强阶段也一直在玩洛，微博赢的三把里面也有两把是洛，所以主动摁掉洛也很难说是什么好事，反而是争抢洛成为了重点。但是比尔基的班位肯定是要比微博更加充裕的，在先前八强对决当中，像是奈特的塞拉斯跟冰的武器纳尔都是微博需要处理的点，而微博这里除了登皇的寒冰之外并没有某个英雄存在稳定 carry 的情况，比尔基只需要处理好永恩跟奥罗拉的 BP 逻辑就可以很好的应对。总而言之，本场 BO5 两边都是偏向团战的打法，微博更偏向于反手，而比尔基更偏先手，这没有本质上的区别。比尔基这边有着更好的状态、更强的个人实力以及更凶悍的对线能力，所以我认为本场比赛将会以比尔基3-0或者3-1战胜微博的比分结束。这场比赛唯一存在的变数就是两支队伍是否会去学习 T1 的新理解。要知道去年半决赛也是微博打 BLG， 他们当时就在半决赛大幅调整了自己的版本理解，开始学 T1 打下路线权。如果两队都要去学习 T1 的这套新理解的话，那么微博肯定是有优势的，刘青松作为一名老将，对于游走型辅助的掌握肯定是要更好的，他甚至同样可以玩派克，我记得以前他就在比赛里面玩过。而欧恩更多是以开团手闻名的，哪怕当他选出巴德也一般都是大招留人的画面居多，缺乏一些灵动，当然这些都是不确定的事情。在现有的情报下，我们肯定还是更加看好 BLG 的。喜欢朋友欢迎点赞关注一键三连，后续分享更多有趣输装和玩法以及后续的赛事预测。